十二星座是个神奇的星盘排列，更是一门高深的学问。星盘的排列与星宫的对应，能够反映出很多的信息。不管你信与不信，它都有它存在的道理。在十二星座中，有些星座特别容易出一些美女，比如说天秤座，就是公认美女帅哥最多的一个星座。但是要是说到那三个星座，美女的质量最高，天秤座还真不在前三名。双子座的美女、双子女一直是以古灵精怪而闻名，虽然他们的外表没有天秤座那样出众，但是依然会让人眼前一亮，多变的性格更是让他们多了一份灵动。特别是双子座脑子里的那些让人琢磨不透的想法，更是让人欲罢不能，恨不得每天都能够陪着他们，这样才能知道他们时刻的想法。跟双子座的在一起，不但秀色可餐，每天也会因为双子女的古灵精怪而增添许多快乐。天蝎座的美女暂且不论天蝎女的美与丑，单单是他们身上那独有的性感气质和天蝎女那勾魂摄魄的眼神，都会让人心潮澎湃。天蝎座的女人也许不是十二星座中最美的，但是绝对是最性感的，尤其是天蝎美女之中的佼佼者，更是将这份神秘的性感诠释的淋漓尽致。只是天蝎女那爱恨分明的性格，让很多在其手下吃过亏的倒霉蛋有了心理阴影，所以带刺玫瑰就是天蝎女了。摩羯座的美女，摩羯座的人生来对于外界缺乏安全感，所以自己就会不懈的努力去给自己营造一个自认为安全的环境。如果说天蝎座的美女是神秘的性感的美，那么摩羯女就是知性的美，成熟稳重。摩羯女不会像天蝎座那样张扬自己的美丽，更不会像双子女那样古灵精怪般的使人快乐。摩羯女只是那么安静勤奋地展现着自己的美，也许用御姐这个词来形容摩羯女会恰当一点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